其实自己一个更开心，只得你懂。其实大家早已厌，大家却不忘，恨有多一点碰撞。然而无聊时光，不敢打到对方。要是你愿意，诚实讲一趟，彼此都起码觉得释放。不要哭，我也忍得了这些年来的委屈，没法真心爱下去，只好真心真意的结束。别再做情人，做只猫，做只狗，不做情人，做只宠物，至少可爱迷人。和你不抽不睬，最终只会成为敌人。沦为狗贫，有是否有情深，没有心，只像恨人。若有汗，难道有汗可自吻？注定似个老人陌生。你怎么守阵？